聆听国内大事，纵览天下新闻。今天小五要和大家分享的是：突发，一枚导弹掉头冲往美国西海岸，边境响起刺耳警报声。中国东风10A 和长肩背威力强悍。美国的民兵3洲际弹道导弹研制于20世纪60年代，于20世纪70年代开始服役。是美军第一型装备了分导式多弹头的地对地战略弹道导弹。民兵3的射程在9800千米到13000千米，并且使用了找动次瞄准技术，大大提高了导弹的命中精度，能精确进行自动与保持瞄准，其实战和生存能力也很强。民兵3洲际弹道导弹在早些年可以说确实很强。不过，在8月2日凌晨，民兵3的试射却让人大跌眼镜。据外国媒体报道，美国当地时间8月2日凌晨4点42分，美军试射了一枚民兵3洲际导弹，但由于导弹在飞行过程中发生了故障，民兵3洲际导弹竟掉头冲向美国西海岸。美国海岸边境防空系统响起了刺耳的警报声。试验指挥员当机立断，发布指令，让民兵3在太平洋上空自爆，阻止了危险的发生。据说美国空军此次试射是为了测试民兵3洲际导弹的性能和可靠性，对其进行检查，而试射的结果显而易见。美国空军分析此次试射失败的原因，可能是因为导弹的老化所导致的。民兵3洲际弹道导弹从1976年开始服役，之后又不断对其进行翻新改造，最后一次翻新是在2009年，至今已经快有10年的时间。这么长时间导弹出现老化问题的可能性比较大，但是也不排除有其他可能性。美军并没有第一时间给出确切的结论。这毕竟是年事已高的洲际导弹，这种强行续命方式导致部件的失灵，出现无法配合的问题，从而这次试射以失败告终。民兵3导弹主要由第1级、第2级、第3级过渡段以及导弹头部组成。1、2级与民兵2导弹基本相同，第3级直径较民兵2加粗至 1.32 米。导弹头部包括末助推及推进舱、制导舱、弹头释放舱、弹头、突防装置和整流罩。整流罩底部直径 1.32 米，长 2.7 米，质量约65公斤。在导弹发射飞出大气层后，借助2台助推小火箭与母舱分离。导弹最初采用 Mk12 型弹头，后期改装了具有打击多目标能力的 Mk12A 型弹头，布局更为合理，威力与命中精度也有明显提高。与民兵2导弹相比较，民兵3导弹为提高可生存能力，整流罩材料使用了钛合金，加厚了1、2级及尖段的铝蒙皮，同时还在铝制结构处大幅增加了钛制件。美国在军事实力上一直是世界的领跑者，美国的军舰、航母、飞机、大炮等军事武器无疑不让其他国家羡慕，是其他很多国家在奋斗几十年也无法达到的。美国也一直很自豪，但是让人没想到的是，美国竟然还在用着这样老化的洲际导弹，并且试射失败，差点攻击了自身。这让美国这个军事大国的形象有些幻灭。而且美国的下一代洲际导弹的研制才刚得到批准，真正服役估计还要等上好几年。美国还得继续为民兵3续命，靠民兵3多撑几年呢？过去一段时间，导弹营长罗营生的先进事迹让我们看到新型战略巡航导弹东风10A 的强大威力。我国的火箭军部队强调和长肩背，这一特点在东风10A 上应该就有所体现。它应该是一款既能携带核弹头，又能携带常规弹头的杀手锏。
目前世界上具有可靠战略级巡航导弹的，应该说还是只有中美俄3国。对于这3个国家而言，在导弹上换个战斗部自然是轻而易举。那么东风10A 的核常监备真的很普遍吗？其实并非如此，这方面俄罗斯是有的，但美国只是部分拥有。比如美军使用的最为广泛的战斧巡航导弹已经失去了使用巡航导弹的能力。今天我们就说说这事。属于战斧巡航导弹 Block II 的核武版 TLAMN 在1986年达成初始作战能力。基本上它的作用很简单，就是把一枚 W80MOD0 核弹头放在战斧巡航导弹上，然后再把这些导弹分散放在能够发射战斧巡航导弹的水面舰艇及潜艇平台上。逼使苏联需要分散注意力及有限的资源在所有这些能够发射战斧巡航导弹的上，可以说是最早的分布式杀伤概念。美国海军在1987是拥有3700枚战术核武器部署于在240艘水面舰艇及潜艇上，当中有包括 UUM-44潜射火箭，携带1枚核深水炸弹 RU-25 反潜火箭，同样又是携带核深水炸弹及 Dream-2D 防空导弹，携带1枚核弹头。而美国海军原本是打算订购758枚核武版 TLAMN， 可是后只有350枚交付给海军。TLAMN 从舰艇发射后会按照预先设定好的航线飞行，并使用地形匹配系统及惯性导航系统来确认自己的航线有没有偏离。为了启动导弹中的 W80 核弹头， TLAMN 需要飞过9个预先设定的位置修正点的其中7个才能启动 W80。 每一个位置修正点都需要详细，含有独特地势，地形最好是有明显的高低起伏。如果是像沙漠一样没有独特特征的地形，就会造成识别困难。战斧巡航导弹在1991年的沙漠风暴行动期间，就是因为这个原因而被迫飞到一些有高低起伏地形的地方，长度达78公里的地形图数据。地形图本身包含着大约64个122米长的带状地形参考图。为了确保地形图数据所描绘的地形是非常准确的，美国海军也从国防地图局拿取地形图，并做出地形匹配可用的 TLAMN 航线。与舰艇部署区域相关的战区地形图也会存放在舰艇携带的外置内存内。不过，在老布什总统执政期间的发表的1991年总统核武提案中，老布什总统命令海军把所有战术核武从水面作战舰及快速攻击潜艇上退役。之后，所有 TLAMN 就连同上述的战术核武，在1992年开始封存。克林顿总统政府在1994年发表的核武状态审查中，美国海军整个水面舰队也被进一步去核化。一切水面作战舰艇启用核动力推进系统，而且所有水面舰用的 TLAMN 都直接退役，只是留下260枚公共机型核潜艇使用。这260枚核战斧大部分时间都是存放在陆上的海军弹药库中。美国海军直至2005也有继续从攻击型潜艇上试射 TLAMN。美国海军之后在布什执政期间也曾经想把 TLAMN 退役，因为这款导弹的存放不能直接放在仓库内不管，它们也需要高成本的精心保养。国防部及国家安全委员会则坚持 TLAMN 的存在是需要的，所以这260枚 TLAMN 就成功在2001年的核武状态审查中躲过削减。260枚 TLAMN 最终在奥巴马政府的2010年
核武状态审查中被判断为不合时宜，并应该退役。最终，美国的核战斧在2012年前后在地球上消失，美军只有部分 AGM-86 由 B-52携带，而 B-52能发射核武器的数量是有限的，因此美军可能为了不浪费名额，仍使用核战斗部。应该说，美军能放弃核战斧，关键还是因为强大的常规军力助力支撑。常规军力能弥补掉核战斧失去的威力，更重要的是省去了高昂的维护成本。这也从侧面反映了美军强大的事实。中俄的情况则与美国不同，保留一定的战术核武器对于维持自身军力仍有重要意义。这其实也说明了一点，装备建设还是要根据自身情况来定，盲从是万要不得的。好了，关于这个话题，小五就先说到这里。喜欢小五的朋友别忘记点赞、转发和订阅。如果您有任何的看法或观点，欢迎在下方留言。发生了故障，民兵3洲际导弹竟掉头冲向美国西海岸，美国海岸边境防空系统响起了刺耳的警报声。试验指挥员当机立断，发布指令，让民兵3在太平洋上空自爆，阻止了危险的发生。据说美国空军此次试射是为了测试民兵3洲际导弹的性能和可靠性，对其进行检查，而试射的结果显而易见。美国空军分析此次试射失败的原因，可能是因为导弹的老化所导致的。民兵3洲际弹道导弹从1976年开始服役。聆听国内大事，纵览天下新闻。今天小五要和大家分享的是，突发一枚导弹掉头冲往美国西海岸，边境响起刺耳警报声。中国东风10A 和常坚被威力强悍。美国的民兵3洲际弹道导弹研制于20世纪60年代，于20世纪70年代开始服役，是美军第一型装备了分导式多弹头的地对地战略弹道导弹。民兵3的射程在9800千米到13000千米，并且使用了找动次瞄准技术，大大提高了导弹的命中精度，能精确进行自动与保持瞄准，其实战和生存能力也很强。民兵3洲际弹道导弹在早些年可以说确实很强。不过，在8月20日凌晨，民兵3的试射却让人大跌眼镜。据外国媒体报道，美国当地时间8月20日凌晨4点42分，美军试射了一枚民兵3洲际导弹，但由于导弹在飞行过程中2级与民兵2导弹基本相同，第3级直径较民兵2加粗至 1.32 米。导弹头部包括末助推及推进舱、制导舱、弹头释放舱、弹头、突防装置和整流罩。整流罩底部直径 1.32 米，长 2.7 米，质量约65公斤。在导弹发射飞出大气层后，借助2台助推小火箭与母舱分离。导弹最初采用 Mk12 型弹头，后期改装了具有打击多目标能力的 Mk12A 型弹头，布局更为合理，威力与命中精度。之后又不断对其进行翻新改造，最后一次翻新是在2009年，至今已经快有10年的时间。这么长时间，导弹出现老化问题的可能性比较大，但是也不排除有其他可能性。美军并没有第一时间给出确切的结论。这毕竟是年事已高的洲际导弹，这种强行续命方式导致部件的失灵，出现无法配合的问题，从而这次试射以失败告终。
民兵3导弹主要由第1级、第2级、第3级过渡段以及导弹头部组成。1、